S15是近些年的世界赛里最特殊的一届。这个特殊不在于有前无古人的17强，也不是因为这是第一次全局 BP 的世界赛，而是今年的世界赛版本它更新的格外的迟。往年世界赛大部分都是采用18版本来作为全球总决赛的版本，可今年呢变成了20版本的同时，还将版本更新放在了10月10日。要知道15号瑞士轮的正赛就要开打了呀，这是一个什么概念？你像去年的世界赛是9月11号时装的国服，而入围赛则在9月25号才开打，正赛更是在10月3号。也就是说，你有足足1个月的时间给队伍去训练加摸版本。可以说，今年拳头的这些改动就意味着所有职业队都不可能有时间去提前为新版本做准备，哪怕有一些路透的版本消息，队伍也没有实际的赛训土壤，大伙都是陌生，也就彻底失去了熟能生巧的空间。所以脑测版本赢在起跑线还真不是说说。所以今年的世界赛版本理解和英雄优先级的排序会是近些年最容易拉开差距的一次。那么从季后赛的 15.17 版本到如今的 15.20 版本，到底有哪些变化，又有哪些影响？本期就由我和喵星人携手为大家全面的解析 S15世界赛的版本情况。同时也非常感谢安安金克斯与小淘气沙皇 King 对本期节目的内容提供的帮助。因为从季后赛的17版本到如今的20版本，有整整3个大版本的调整，而为了方便大伙的理解，我们会按位置分为上单、中野、下路3个部分进行分别的解读。上单位呢，我们如果按类型来分，其实已经很平衡。坦克、战士、法坦它都有出场空间，虽然强度略有差异，但已经没有那种选出来就无敌的 T0 角色。就拿 LCK 决赛为例，4小局里只有鳄鱼是在第4局进了一次前3班，而且还不是因为版本强势哦，而是因为 BP 策略。所以现在的上路班更多的就是为了拆体系和跟班，而非 OP 角色的版本班。我一直跟大伙说，拳头设计师啊，他们的目标从来不是说什么绝对平衡，每个英雄强度都一样，而是要追求多样性，每个类型的英雄和定位你都该有出场空间，这是他们希望看到的。那目前的环境，坦克是不用说了，重装战士也有不少，兰博这类法坦也还能玩，甚至后期能 C 的 AP 角色也有兔子和格温。虽然说单拎出来强度都没有过去那么夸张，但在全局 BP 下，确实所有类型的英雄它都有一定的上场空间，多兰甚至船长也拿了呀。所以设计师对于上路其实是满意的，他们现在认为唯一少的是 carry 类的物理上路，其实不是没有，而是较少。目前真正有影响力的中后期物理型上单，其实只有朗姆是能稳定出的，再勉强加个剑魔。而朗姆的压力在于很多对线他根本打不过，所以拳头在3个小版本里是稍微加强了上路的3个能 C 的 AD 英雄的前期价值，武器、青钢影还有杰斯都得到了一些小 buff。而这3个加强并不是蚊子腿，也是加到了点子上，比如武器的前2级大招双抗的增加，那对于武器前期的小团是巨大的加强。而青钢影 W 的 CD 减少，伤害的增加也无疑会让青钢影的对线强度舒服不少。而设计师呢，他又同步砍了武器的血量和青钢影的成长物抗，这个指向就非常清晰。我给你强度，但这个强度啊是在有熟练度手里才能发挥效果的，而不是说变成什么熟练度都能拿捏的数值怪，而且给的都是前期数值，目的就是让这2个英雄后期的强度不至于达到强势到那种让队友无脑给他们当狗的情况。而杰斯虽然纯加强了 Q 的数值，但我们能够注意到石头狗作为杰斯的经典后置位选项，也是同样得到了极大加强。杰斯啊是一个经典的高手战术英雄，任何数值调整都会让杰斯的价值大大增加。第3赛段 LPL 和 LCK 杰斯的出场率都在10名开外了，但设计师他很贼的一点是他加强的是杰斯的进攻能力，但实际上杰斯差的其实一直是防守上的容错。现在是一个换线泛滥的时代，你哪怕第一波不换，后面都要换。而杰斯这样前期需要压制，中期需要装备的 carry 英雄，他遇到换线或者一些强势的上野组合，边线是很容易站不住的，就非常容易研发。所以虽然加强了 Q 的数值，但实际上杰斯强度还是无法回归到无脑出的版本英雄那个样子，和武器青钢影一样，都属于给那些本来就会玩的人准备的。只是杰斯的整体泛用性太强，所以石头人的加强算是拳头准备的一张给防守类上路的一个对策卡。基础护甲的加强本来就很适合应对抗压，而 E 的加强更是让石头轻
线都会舒服许多，所以我挺期待一些防守型上路开练石头狗的。其实这些数值调整并不是上路的核心，真正影响的其实是换线检测的调整。顾名思义，换线检测就是不给换线。如果辅助现在上路被系统检测到2打1欺负上单，那么被发现换线的一方将减少从兵线获得的钱和经验，并且越塔是会被直接秒杀的。就为什么换线直接影响到了赛场生态呢？因为很多优势对线是需要在低等级的窗口期创造优势的，而换线后虽然经济亏一点，但经验稳住了，而对手只能靠猜去抓对线。这种像猜拳一样赌运气的运营，那拳头肯定是不愿意的。所以第一赛段完就有了换线检测，但那个时候是仅限3分钟，3分钟一到该换一样换，但好歹上单对线可以久一点。但上有政策下有对策，我记得是 WE 吧，他们是第一个采用 AD 单挂上路的战术，然后让坦克出门去下路和辅助一起抗压，这样既不会触发换线检测，也能达到度过弱势期的发育目的。而且 AD 上路有时候甚至还能压制对方上单。而且3分钟这个节点正是第一波炮车线到线上的时间，这个时候辅助你跟着炮车线上来，如果有机会甚至可以配合刷4级的打野直接越上路的塔，而如果没有机会越塔，那么 AD 也可以选择在这波炮车线去做回城，然后回下路继续发育，属于相当赖皮的战术了。所以设计师针对的就是这套打法战术，把3分钟的换线检测延长到了4分钟。这个时间敏感就敏感在3分钟是打野差不多刷完野区的第一波窗口期，如果你 AD 此时有辅助在上路援护，那打野是不好抓的。但假如变成了4分钟，辅助没法上来了，上单被脏越的风险就大大降低嘛，而 AD 挂在上路的风险也会大大增加，而你辅助4分钟才能上来，那第一条龙也是100%争不了。所以更加多的上路1v1真男人大战才是拳头想看到的。我们当然不排除未来会变成2个 AD 挂上单的可能，但确实拳头设计师是有意识的让上单这个位置多点单挑，多点独处时间，包括加强一些上单角色的对线强度，也是为了让上路前期能够多点声音，不然永远都是换线工具人的话，确实观看体验太差了。OK， 兄弟们，我是喵仙人啊。中野这块的话，野区整体虽然都有调整，但影响不算很大，主要是中路生态的变化更多一点。打野这块，首先是功能性一哥波比的削弱，大招被打断后 CD 返还少了，基本上可以说大招被打断，后面肯定团战没法憋出第2个大了。但这种削弱也属于正常，因为波比既有上野辅摇摆，又能防突进，功能性它确实比较全面。选出来本身就是 counter 突进阵容的存在，并没有影响本身的伤害和对突进阵容的 counter 这些该有的东西。可能就是像北川这种刷特别快的波比打野会慢一点点，但是无伤大雅，所以波比还是该怎么样就是怎么样。但是战士生态位影响就稍微多一些。首先是潘森的数值调整，就算得上很大程度的削弱，因为潘森刷野本身就依赖 Q 技能。你像以前的潘森就是高效率清野然后抓人，现在就是你要在抓人和清野中舍弃东西，总要牺牲一样东西就很难受了。如果潘森对野怪的额外伤害是 0.9， 那其实还能接受，但削弱到 0.75 就是下水道了，因为这样前期 Q 野怪甚至没有普攻痛，而后续的 2.0 版本又回调到了 0.8， 也只能说了胜于无吧。我个人觉得就是如果没有什么好的战士打野，可能还会选，但是肯定不会像以前一样的优先级了。这点三叔接受采访的时候也提到了。比起潘森，猴子的话这个削弱其实还好，是可以接受的伤害削弱，因为本身猴子这个英雄打比赛就属于稳定的开团控制加伤害，属于高容错英雄，只要有6级他就能提供很强的战斗能力。其实削弱点伤害还给了补偿，我觉得是可以接受的。所以综合下来，野区4金刚其实都有点难兄难弟。有朋友会疑惑说，坦克打野里的斑比的容渣是被加强了的，增幅了1倍，但我觉得其实没什么用，因为坦克打野现在都是出新之刚的，什么中妹蝎子这些，所以整体来说坦克生态是没有什么大的变化的。第一点，新之刚的小剑平滑提升强，不会卡装备，无脑买红宝石加巨人腰带是有很高的容错。第二点，新之刚成装出来就能提供很高的战斗力，斑比的容渣有个问题就是合成出来的日炎太垃圾了， AP 日炎还可以，但是你玩坦克打野用不到 AP 日炎的那个清线效果。 AD 日炎我就不多说了，玩上路的坦克玩家很多时候宁愿硬核 AP 日炎清线，也不愿意用 AD 日炎。就算要出斑比的容渣这个装备，也最好是单挂，而不是合成成装。倒是野核方面，设计师加强了不少 AP 打野，火男算是加强比较多的 AP 野核，但和杰拉相比，火男有个问题是他在赛场上几乎没法摊视野，而且又没有位移，所以火男哪怕有加强也没有杰拉强，我个人认为。而莉莉娅的大招加强，我个人觉得也是比较一般，算是给了颗枣，但是莉莉娅在比赛的 AP 打野里算能用的了，不过依旧不如杰拉。如果有一个比较好的 AP 野核，火男和莉莉娅都不如玩设计师同样加强的杰拉，刷野、打团、控图、干可，包括摊视野都比火男加莉莉娅厉害。莉莉娅只有在对面笨重的英雄多的
的情况下，可能比杰拉好用。当然，大家最关心的还是塞拉斯和奇亚娜。奇亚娜的削弱是比较一般的，这英雄该选还是会选 S 赛的版本优先级还是有的，因为奇亚娜本身对野怪的高额外伤害并没有削弱，加上这英雄本身就是资源团、野区团优势特别大的英雄，而比赛节奏也是围绕野区资源来打团的，所以这个英雄的价值还是有。而且奇亚娜能上比赛比较关键的加强，亵渎、九头蛇加公路圆弧装备套餐的加强并没有改动。相比的话，塞拉斯的削弱就有点难受。本身塞拉斯刷野就算慢的，就是依靠这个被动加强技能野区砍了20对野怪的伤害，刷野效率肯定是影响不小的。其次是比赛大部分时间中单英雄都会选择 AP 英雄，像奇亚娜这种就更好搭配阵容，而塞拉斯的话就没那么容易搭配中路英雄了，毕竟如今版本的物理中单能上比赛的屈指可数，而且也不强势。这点我们其实看 LPL 和 LCK 那边塞拉斯的出场力也能看出来，他还是一个偏后置位的选择。所以我觉得奇亚娜的削弱虽然有一定影响，但是不多，应该还会延续之前的登场率。而塞拉斯的话就比较看阵容了，只能说需要补充 AP 伤害，或者对面大招特别好的情况下才能作为 counter 打野出场。这点和皎月一样，皎月的刷野效率也是得到了加强，但与之配套的亚索又被削弱了。只能说 AP 打野们除非有效果特别好的组合，否则我感觉还是比较难撼动目前战士的主流生态，他们的价值会倾向于 BO5 的后3局出现。然后关于中路这块，我知道大家最关心的还是沙皇和发条的削弱，所以关于中路部分的理解，我们的文案部分是邀请到了国服第一沙皇小桃姬沙皇 King 来提供的。关于沙皇的改动是这样的，新版本虽然极大削弱了 W 和攻速成长，但给了 E 技能加强作为补偿，这个补充就是属于蚊子腿了。整体来说肯定是削弱的，但也能理解为什么会这样。无论 LPL 还是 LCK， 沙皇的强度算是可以上1轮班的级别，又有线权，团战又厉害，也不好抓，除了支援差一点几乎没有弱点，所以削弱前期对线强度是非常正常的。过去能对线团战2手抓，现在不让你这么赖皮了。削弱后的沙皇肯定没有之前那么无脑 T0 那么赖皮了，甚至沙皇前期的对线可以说得上特别削弱了。9级前打架相当于没有这个人，但能有装备的话，这个英雄的价值还是毋庸置疑的。毕竟沙皇的强势点还是在于转线之后他的边带能力，不是每一个大和法师都能像沙皇那样带线的。即便削弱了前期对线能力，不会影响中后期的 carry 能力。和沙皇有类似境遇的，还有同样万金油的站桩法师发条 W 数值遭受削弱，设计师的目的很明显指向主 W 副 Q 的玩法去的。因为现在发条很多是走时光这种有坦度的装备，你又肉又有线权，虽然很爽，但确实不利于观赏。所以现在的目标就是希望发条多出法强走爆发，而不是像现在这样半肉半输出。这2个版本万金油的法师削弱，与之对应的是妖姬的极大加强。设计师希望让妖姬的上场空间去增加中路的多样性，毕竟他的对手已经无法出半肉在边线恶心人的发育了，进攻压力没那么大。而且作为妖姬的好搭档盲僧也得到了加强，这里盲僧主要削弱穿甲打法，而对于战士流来说反而是更舒服的。加上像安妮的重大削弱，当这种工具人中单万金油难有出场空间时，中路的碰撞势必会更加激烈。所以总体来说 S15 中单影响力不会那么偏向团战 carry， 毕竟沙皇发条这些都是被砍的。设计师更多的是希望中路成为节奏核心，增加对抗，让整个比赛的观赏性更强一些。下路这方面的理解，感谢安安金克斯提供的帮助。从过往来看呢，下路是每次世界赛最容易出现变量的一条线，因为是双人路，无论是 AD 还是辅，他都可以按自己的风格走不同的变化，是队伍变量最直接的提供者。而拳头对于当下生态的态度，我觉得也非常清晰了。在季后赛版本呢 ，ADC 是以轮子妈、卡莎、云安娜这类团战发挥的大核，而这些大核前中期的作战能力又都不弱，属于完美贴合版本。那自然少不了设计师的针对，轮子妈、飞机都是略微被削弱了清线能力，而卡莎强度比较合理。虽然他小团很厉害，但卡莎对线一直是有明确缺点，所以就没被设计师针对。其中调整最狠的其实还是大放异彩的新英雄云安娜。在18版本啊，设计师怒砍了云安娜的基础生命和攻击力，结果因为太弱一度被紧急回调，但E技能的削弱还是砍得很伤。不但满级的 E 加速跟之前1级的 E 一样，还只有1.5秒的时间，那持续的时间真的太短了，机动性和之前完全没法比。没大招的云安娜在对线跟伤害和团战找位置上都会比之前更困难，所以在赛场上的优先级肯定会降。但考虑到本身输出端没有太多改变，所以上场肯定还是没问题的。就属于和沙皇一样，拳头不给你太舒服，但整体来看也属于能理解的调整。可以说之前主流版本的 AD 选择，拳头算是下手比较轻了，但不代表拳头不想改变下路格局。拳头呢给了不错的加强，给到艾希，作为功能 AD 里最能 C 的，能 C 的 AD 里最功能。那艾希其实属于平衡不好就容易破坏赛场的存在，成长攻击力的加强主要就落在了后期3件套过后的战力提升。
升上。目前路人局的强度已经直接飙到了 T1，但考虑到目前版本的比赛还是比较需要前中期有战力的英雄来打资源团的，艾希虽然说打一些英雄前面会有线权，也可以给到野区一些信息上的帮助，但在前中期的大团上真打起来战斗力还是比较一般的，吃装备，而且6神的强度也不如于娜娜或者卡莎，成长曲线上偏弱，但艾希肯定有上比赛的空间。至于强度能否进入到版本之列，还是要等具体的实战。但我们从艾希的加强就能感觉到，设计师也希望下路对线能激烈一点，虽然不要达到过去那种下路线权直接决定胜负的程度，但下路2个大核对刷，辅助乱跑也确实有点乏味。还是前面说的，设计师一直致力于选择的多样，所以艾希加强，女警也得到了加强，同时德莱文也得到了加强。设计师很清楚，不要有一个大哥一直独大，最好是什么都有，到处乱嗨。尤其是前3把常规选择烧完后，后2把就得来点爆的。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呢，其实辅助相关的英雄调整反而很少，就一个不算常规的萨勒芬妮和不算常规的阿木姆得到了一些加强，因为真的没啥特别超模的了。而很多朋友关心的大和金克斯，其实只加强了9级前的射程，虽然对于对线来说，压制力跟拿线权的能力确实是稍微厉害了一些，但金克斯在对面会玩的情况下是很难打出线杀的，只能对线压一点。跟飞机、卡莎、卢锡安甚至于安娜这些英雄比，金克斯的资源团还是弱比较多的，只能说可以出，但看环境。在水平越高的局里看呢，其实金克斯的加强是没有想象中那么多的。事实上，就是现在下路出英雄还是非常看 counter 关系的，有环境谁都是大哥，没环境谁都会拉垮。这里我们重点得说说起风秘籍与救赎的削弱了。这个经典启迪系 combo 已经在赛场上流行很久了，救赎没啥好说的呀，削弱数值很正常嘛，主要还是其他的辅助装没啥好用啊。这种调整和起风秘籍一样，它只是回到该有的位置。其实起风秘籍啊，现在才是它该有的数值。之前的版本起风的秘籍是一改直接减了1分钟的 CD， 直接是让它超模的，属于资本硬捧，那是平台红利期。现在捧起来了，设计师说啊，该回到正常 CD 啦。现在可以说这才是这个技能它该有的那个数值。所以幻术的削弱对于一些对线没压力的英雄还是可以带的，比如牛头打洛这种对线打不出什么结果的对局，肯定还是会继续带幻术。在节奏上对资源团换 TP 转线也没有太大的区别。我感觉设计师对辅助这个点位啊已经是很满意了，也确实没有特别 OP 上不了场的情况。但综合来看，我们可以发现，先是换线检测的加强，然后是大河里对线端强势的约安娜被砍一刀，轮子妈也被小摸一下，在没法用前期换线去弥补的情况下，大河的发育空间已经没有想象中那么好。如果这些符合版本节奏的大河都没有好的空间，那像金克斯啊、厄斐琉斯啊这种炮台大河就更不用说了。所以世界赛版本大概率不会是纯粹后期大河的版本，因为现在的资源基本上刷了就要围绕资源做文章，而那些20分钟前甚至厄塔汉刷了都不一定有战斗力的传统大河，注定是很难发挥的呀。毕竟金克斯、亚菲是没法像约安娜、卡莎、德利这样很早提供战力的，所以大家虽然也算后期大河这个序列，但对于队伍的帮助肯定是没有之前主流角色那么多的。而这种情况下，加强女警、加强德莱文、艾希这批打线强度更高的 AD， 自然更加压缩他们的空间。可以说 S15 世界赛，卡莎、云安娜这种前中期就有战斗力的核，肯定也还会抢。后置位看情况出的霞、泽利、飞机、卢锡安这种能 counter 对面的，也依旧会是主流。下路更多的是考虑前中期能帮队友拉战力，或者说跟着队友一起冲。梅贝仪的 AD 当前版本的生成环境堪忧的情况下，你有输出也不一定有输出的环境，所以不是大河版本。所以我们认为版本的整个风向还是会更偏向于下路重新往大线的这个方向走。那本期的版本解读就到这里啦。那 S15 即将开打，欢迎喜欢看比赛的各位观众关注我们。那我们下期再见，拜拜。